现在拿出来3根125厘米长的藤条，然后呢两头相差4厘米。好，在这里做了一个中心点。好，这里呢，这里3根是比较短的，这里3根是比较长的，长了4厘米。然后我们从反面往正面穿，这里磨砂面是反面。好，现在我们从这里3个孔里面穿上来，穿到我们的折点那里。好，穿到折点这里之后呢，我们要进行小锁链边穿藤条。小锁链边的口诀是右挑1，左压1。现在我们要完成2次右挑1，第一次右挑1，第二次右挑1。完成2次右挑1之后，左边有2根藤条，拿第一根从前面一个孔穿下去，这就是小锁链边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开始做小锁链边的口诀。我们拿1根藤条，同样的这一根是长的，我们从上面这里穿上来。好，穿到我们做好了折点那里。接下来我们开始做小锁链边的口诀，右挑1。现在拿左边的第一根，左压1。好，穿下来。现在就是一直拿藤条，好，从上面这里穿上来。右挑1，左压1。接下来就是一直拿藤条去把一整圈完成，从上方穿出来。右挑1，左压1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可以一整圈把它完成。最后一根，从这里穿上来。右挑1，接着这一根左压1。这一根左压1跟这前面呢，我们就是刚好相反是从这下面穿下去。现在已经没有右挑1的条了，我们要从这里把它穿过去。穿过去之后，我们要完成左压1。左压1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注意这里是结尾，我们要从下面穿过去，下面这个位置。最后一根，最后一根我们要从前面这一根穿起来一点点，然后从这里再从下面这一根下面的位置把它穿下去。现在就可以把它全部拉紧。小锁链边穿条就完成了。完成之后，我们检查一下小锁链边，如果它有些很大缝隙的，我们要每一根都要去拉一下。现在我们把一整圈2根藤条2根藤条的去把它拉紧，让它更紧凑更好看。
完成之后，我们来做第二步。第二个步骤，大锁链边，一个孔里面有2根藤条，2根为一组，右手拿一组，左手拿一组，我们要完成3次右挑一，交叉到左手边，完成第1次右挑一，左手再拿一组，右手的交叉到左手，完成到左边右挑一第2次，左手再拿一组，右手的交叉到左手边，右挑一3次，完成3次右挑一之后，我们来开始做左压2，拿起第1组，压向右边，压向右边之后就不用管这个藤条了。现在我们就开始做大锁链边的口诀，右挑一，左压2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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这样我们把一整圈完成。好，结尾了，左压2，现在没有右挑一的条了，我们要用撬刀把它从前面穿过去。接着我们要开始完成左压2，接着往前面走，把剩下的2组竖条把它完成。最后一组，这里要注意，只挑起这半边。现在大锁链边就完成了，检查一下，把每一根都拉紧。接着我们来开始做第3步。第3个步骤我们要做1压2滚边。1压2滚边，手上拿3根藤条，这里是底部，我们要把藤条整理到正面。手上拿3根，拿起第1根，绕过2根，好，拉到前面，然后两边这样拉紧。好，放到前面之后就不用管它了。现在再拿1根藤条，凑足3根，拿第1根，好，绕过2根的后面，拉到前面，好，放下。凑足3根，拿第1根，拉到前面，好。凑足3根，拿第1根，拉到前面。凑足3根。好，每一根都这样拉紧。好，就这样，我们把一整圈把它完成。好，两边这样掰下来。最后2根，我们把前面的1根、2根推起来。好，这1根我们从这里穿进去。好，按压住，拉紧。第2根，好，从这里，每一个都有它自己的孔位。好，拉紧，然后把前面2根拉紧。好，现在我们第3个步骤1压2滚边就完成了。现在我们拿这样很大捆的藤条3捆，
现在把这3头从这一个大手链边里面穿下去。穿进来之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做3圈3股纽边。我们这一个底部是双数的，现在我们要把它分成单数。现在第一组我们要把它分成3根为一组，然后对面也有一组要把它分成3根为一组。现在我们开始做3股纽边。3股纽边的口诀是压2挑1，拿第一根边条压2组竖条，挑起第3组竖条，这就叫3股纽边。好，拿第一根边条压2挑1。我们做这个步骤的时候呢，要注意我们的竖条要直直的哈，边条要拉紧。好，压2挑1，压2挑1。好，就这样，我们把它完成到对面的时候呢，就把它有一组分成3根为一组，其他的都是2根为一组。到了对面这里，我们就要把它分成3根为一组啊。所以呢，整个框我们有2组竖条是3根为一组的，我们要把整个框的藤条竖条整理成单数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继续把它完成2根藤条为一组，接着就可以继续把它完成3圈。一定要注意控形把藤条控制好。现在3圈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停止了。1、2、3， 1、2、3，这一根还要过去。完成3圈3股纽边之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做1圈拉竖条压框身，我们把这个缝隙拉到看不见。好，就这样拉紧竖条拉一下，把1整圈把它完成。整理完成1圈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做平边。做平边我们要做3股线平边。现在我们好把这一根从挑1，把它跟这一根线在同一个方向出来。平边的口诀就是2组边条一直平行。现在我们这一根单根的在下面，好，我们通过这上面2根拿起来挑1，好，上面的这2根平齐，好，挑1。竖条我们一定要是直直的，在下面的我们要通过上面这2根，挑1。好，接着是上面的直接挑1，这就是平边。平边我们的藤条不打架，所以呢，对我们来说是比较容易做的。好，现在继续竖条要整理的直直的拿起来挑1，上面2根直接挑1。现在我们就把1圈完成。1圈完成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等会在这里是怎么样连接的。现在到了第2圈，好，现在我们继续一直都是用同样的方法把它完成平边。好，现在我们可以看到，好，3根为一个。就是这样的一个形状现在我们就把它一直把竖条直直的往上走，一直按照平边把它完成。因为我们这一个藤条太长了，以及使用的是圆形的藤条，所以呢它跑条很严重。跑条很严重之后呢，我在编了这么多圈之后，就换成纽边，2股纽边。有1根是直接从这里穿下来了。大家如果都是用的是菱形藤条的话，就可以用
这样的一直编上去。如果你用圆形的哈，就用扭编。现在我开始用扭编哈，接着呢，我在这里把它好，这里是好，我要做一个麦穗花纹哈，在这里，这里是第一组。好，这一根啊过来，好，这里就会有一个等号。接着呢，我们上面这一根拿下来，好，进行扭编。第一圈是顺扭，第二圈是反扭，现在是反扭。第一圈顺扭呢，我已经完成了哈。现在我们来进行哈反扭。扭编是比较简单的，但是它藤条会打架啊。我们这一个藤条太长了，太高了啊，用菱形藤条去操作比较好。好，现在我们一直做麦穗花纹，一圈是正扭，一圈是反扭，这样的藤条哈，在第一圈的时候它是卷成这个样子。然后第二圈啊反扭的时候呢，它就是刚好把这个打架的哈，把它松下来。等到我们编的高一点之后呢，我们还可以做平编哈。现在我们又是两股平编了。两股平编和下面的三股平编是一样的，两股平编，因为它已经做到这上面来了，已经不会那么容易跑条了。好，麦穗花纹两股扭编啊，我们继续把它完成。现在编到35厘米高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哈，这里是开头的地方，我们要开始做三股扭编。三股扭编，我们这两根藤条围绕着这个框哈，围绕着它，然后量够一圈，量够一圈之后哈，对折3次，一共有3倍。我们要做3圈三股扭编，然后再拿一根藤条，同样的围绕着这个框哈，这样是一圈。好，量3圈呢，就是哈，再折一次，再折一次哈，3倍。好，量好了之后。接下来我们从前面这里把它穿下去，穿下去之后，接下来我们要开始做三股扭编。好，藏起来，三股扭编哈，跟底部的三股扭编是一样的，压2挑1，压2挑1，压2挑1哈。现在我们就把它完成3圈。好，3圈完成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把藤条收起来。好，我这里呢三股扭编做成了一个麦穗花纹样式的哈，大家可以做直接三股扭编。麦穗花纹和底部的两股麦穗花纹是一样的方法。一圈正扭，一圈反扭。好，现在我们把3根都收起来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开始做收口。第一次收口我们要做1压2滚编，手上拿3根，拿第一根绕过2根，好，拉到前面，凑足3根，拿第一根拉到前面，凑足3根，拿第一根哈，一直重复同样的动作，这叫1压2滚编。好，就这样我们把一整圈完成。现在我们来做第2次收口。第2次我们要做铁丝滚编，围绕着整个框。好，我们把铁丝的形状整理出来。整理出来之后，接下来我们从这里缺口的地方开始做。我们要手上拿5根，
拿第一根拉紧，然后从第5个孔穿进去，这叫1进4铁丝滚边。接着呢，再拿一根凑足5根，拿第一根拉紧，穿进第5个孔。好，现在以此类推，把这些藤条每一个孔把它完成哈，拉紧第一根，好，拉紧第一根，好，就这样，我们把一整圈完成。当完成到这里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把铁丝剪断，然后呢，用连接管连接起来。完成到这里之后，我们就把多余的铁丝剪断。剪完之后，我们拿出来连接管，这个连接管是2.5毫米直径的，这个铁丝是3毫米直径的，因此我们需要在1厘米的地方把上面的胶皮去掉。去掉之后，我们才可以把它穿进去。好，2头都把它完成。接着我们剪一点电工胶带，把它穿进去，让它更加稳固。好，2头都把它穿进去，然后把它烧一下。好，穿进去，2头都一样。好，现在我们就这样把最后的几根，好，依次把它穿完。好，还有3根。现在我们来做第3次收口，同样是1压2滚边，手上拿3根，拿第1根拉紧，绕过2根拉到下面，凑足3根，拿紧第1根拉到下面，凑足3根，拉紧第1根拉到下面，按照同样的规律把它完成一整圈。现在把剩下的藤条剪完，我们这个作品就完成了。好，斜下45度角，留一点边，好，剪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好，整个作品就完成了。高37.5厘米，长37，宽27.5啊，非常大的一个框啊，可以装很多东西了。喜欢的可以自己动手做一个哟。